第五次洗地拖天一直都是吸气，等到你气吸饱的时候可以缓下气，慢慢的弯腰，捧入地阴之气，用力全身绷紧吸气，同时一念一涌泉穴吸入地阴之气，吸气引起阳气浑圆，收腹提肛吸气，拔气闭饱翻掌心，抬头看天，用力举球，全身绷紧，用力，再用力，把你的胸椎、腰椎拉开，再用力，食指抓紧地啊，脚不要抬起来，用力往上举，再用力，再用力，玉肩同宽，全身放松，食指抓紧地，鼻吸气，弯腰的时候全身绷紧，吸气，用力搬出300公斤的钢球，全身绷紧，同时一念地阴之气涌泉穴吸到丹田，天阳之气鼻吸的气沉下丹田，阴气阳气浑圆。